16日晚，王牌对王牌，新晋奶爸张杰带来复工后的综艺首秀，综艺感爆棚，笑料频出，引得观众一阵阵爆笑。更有久违的超级 live 音乐现场，带来不同凡响的听觉盛宴。在音乐传声筒环节，张杰的搞笑综艺敢被同队的贾玲吐槽，杰哥一孕傻3年，是你还是娜娜？面对王源和贾玲的歌词传递，张杰不仅全程忘记摘下耳机接收信息，还给队友输出错误答案，被网友封为坑王。杰哥承包了今晚的所有笑点，游戏坑王非他莫属。张杰不仅给观众带来了无限欢乐，还献唱了经典曲目《三生三世》，现场更是大秀才艺，以吉他弹奏与王源温柔合唱《明天过后》。最精彩的是与王源首度合作改编说唱版《好汉歌》，融合大鼓、琵琶、古筝等多种中国古典乐器，配合两人极具穿透性的嗓音，别有一份韵味。一经播出即登上微博热搜榜，广受网友好评。杰哥的高低音自由转换，华丽的唱功，心服口服，不愧是华语 live 王。据悉，张杰的个人音乐专辑和巡回演唱会都在积极筹备中，相信很快就能再次听到华语 live 王带来更精彩的音乐作品，敬请期待。